你敢相信吗？重庆綦江100米高的绝壁中间，藏着一处空无一人的牙居人家。山洞造房，冬暖夏凉。我们深入洞中，发现还挂有钟乳石。村民说，这只是前些年集资修的小庙，没啥历史。可我扒开藏碑，发现明清时期这里是川黔野马古道上的香火古寺，具有400-500年历史。更有意思的是，左边供着现代佛像，右边却是厨房、床铺、洗衣台，不像寺庙，更像一个家。那么这座藏在崖壁上的古怪寺庙，如今还剩下什么呢？今天跟着我的镜头一起一探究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赛丽。今天我们来到重庆綦江，来探访一座藏在悬崖峭壁中间的古老寺庙。可以看到我后面这座就是，它坐落于川黔交界处，依托于天然形成的山凹与洞穴，层层叠叠陷在崖壁中间，远看呢就像和崖壁融为一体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去一探究竟。看，这里呢是一块功德碑，下面的日期的话是公元2013年立的。然后我们继续往上走。这里呢也有一块石头，上面刻着的是放香火的时候一些注意事项。看这个，你们看这一块石头，他头戴着草帽，架着墨镜，活生生的像一个村口的老大哥。它可不是一个普通的石头哦，它是一尊泰山石敢当。在咱们西南的大山里呢，这种石碑可不稀奇。古人相信呢，它能挡住路口还有水口的煞气，能护住一方平安。你们看这个岩石，一层一层的纹理，它这个浅色的呢是凝质灰岩，然后这边深色的呢是凝液岩。这里还有一口锅，好像这个锅是用来蓄水的，能看到这里有水流的痕迹。应该下雨的话才会有水掉下来。这座寺庙的历史呢，其实可以追溯到明朝的时期。当时这里是川黔野马古道上的重要驿站，往来商贾、马帮在此歇脚的祈福，香火呢也逐渐兴盛了起来。虽然历经岁月，原有建筑呢也有多经修复，但寺中呢仍保留一些古老的气息，还是依然令人向往的。哎，你们看这，
这呢应该是就地取材，然后垒了2根石柱。我感觉应该是准备在这里弄一个神龛的。然后这上面呢还有一些毛笔字，但是已经被风雨催化的啥都看不清了。这一路的话，这一片都是这种岩石。哎呦，你们看，我们现在走的这个楼梯啦，还挺陡峭的嘞，然后也挺长的。左边这里呢，挂的全是些钟乳石，哎。这些钟乳石如果没有经过氧化，其实还挺好看的。我们现在从这里上去，这里好像也建了有个建筑物，不知道是什么。我们现在上来看一下。哦，这里面有个房子，里面还有很多桌椅板凳，应该是有人居住过的。这个洞里面非常凉快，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天然的岩洞。这边的话有很多那种岩洞口透光的。看这里还有个椅子，这椅子感觉躺着就很舒服。这个里面有很多的木材。你们看，其实呢，它这个洞光线还挺好的。这个洞呢是人为砌了一堵墙，还留了3个窗口，所以呢，这个洞一点也不黑。这面墙呢也是浆砌乱石墙。我们现在往里面走走看看啊。还是开个灯吧。你看，我们走进来了，是这样子的。也是一个小岩洞，不大。呢，也是一个小洞口，上面还挂有钟乳石，然后可以看到外面的景色。我们走出去看一下。看，我们从刚刚那个洞口走出来啦，这里是有一堵墙。走过去看一下。看这个墙呢，就是我们刚刚在洞里看到的那堵墙，浆砌乱石墙。这些石头应该都是就地取材取的，留了3个小窗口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回去吧。我感觉在这个洞里生活还是挺便利的呀，因为它上山呢也不用走多远，而且这个洞里呢都是已经接好了电线呀，还有水管。你们看，这呢还接了电线，就有2个插板。这里还有一个桌，住在这个洞里面好舒服呀，冬暖夏凉，太适合了。我觉得在这个洞里面养老挺舒服的。这里还有几棵野百合，
快看，好几颗呀，大的都是还未开苞的。这些野百合的根的话，可以把它挖出来煲汤喝，这野生的挺难得的呀。我们这边看一下，这里是一个洞口，穿过去。这里面也有个洞，这里放了很多的木材，还有这一些瓦片。这瓦片应该是那个寺庙拆下来的，因为这个寺庙是有重新维修过的。这边我们看一下，这里面好像是一个斋堂，你们看，它呢是一个带棚的开放式空间。而且你们看这桌子都是水泥石桌，这种水泥石桌呢不怕风吹日晒，维护成本也低。一般的话在初一、15庙会或者节假日来的香客多，那么这些就可以用得上了。这里呢是一个柴火灶，你看这里呢是属于户外的，备了很多柴在这边，底下还烧了很多的灰。用的次数应该也是挺多的，你们看的这个墙也是熏得黢黑啊。那灶台的话，应该就是在这个房间里面了。那你们看这个房间里呢，它是有3个大灶台，然后旁边还有个蓄水池，这里面的厨房用具啊都一应俱全了。然后我们继续往前看看。这个房间门锁了，这里呢也锁了。这个呢就是炉火台了，寺庙必备之物。可以看到这个寺庙的话，它是依洞而建的。可以看到呀，这里有一个水井，然后这里呢是水管，这水管从山下引下来的，好像是山下还是山上啊？应该是山上吧，引过来的山泉水，然后引到这里。可以看到这些水啊，应该是长时间不饮用，已经上面泡了一层污垢，但是还能依稀的看见这个水是很清澈的。哎，你们看这那立了3根实木的承重柱，还挺结实的嘞。然后这里呢，这里有点像一个坛，上面呢盖了一块红布，有点看不出来是什么。再往前面呢，这里供奉了3尊神像，一尊土地公，还有一尊土地婆。上面那一尊呢是山门土地神。这里的话，这里面应该就是大殿了。这个大殿门是锁着的，暂时进不去。可以看到它上面叫显灵寺，国泰民安寺显灵，风调雨顺殿生辉。可以看到里面都是金碧辉煌的佛像。然后整体看上去呢，它是这样的，
它是依山就势、动电结合的一座建筑。好了，我们今天这一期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也对这样的秘境感兴趣呢，别忘了关注我，一起去探索更多被遗忘的角落。好了，我是Sandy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